主席个人处理的习惯一旦好，主席可不可以请经济部卓世昭卓次长？卓次长。卓次长，你好。你好，那我想经济的发展呢、啊，是大家都很重视，而且很重要的。啊，对于马总统跟习近平总书记。马习会、哦、即将要见面，那这是两岸、啊、甚至是历史上、啊、很重要的一刻，那次长会不会去？哦，没有，我没有接到通知，没有收到这种讯息、哦、那你知不知道这件事情？因为马习会的主管机关是陆委会，所以我们经济部我至少我个人是不知道。对，你不知道是正常啊，连我都不知道，你怎么知道？哪个立委知道？我第一知道啊，我知道我也不能讲啊，所以我就算知道我也不能告诉你啊，对不对？很多东西就见光死了嘛。是，所以我们哦，这个次长就是哦，很认真努力在做，哦、啊，认真努力在做的哦，很辛苦的做，但他没有看到好的成果，哦，有的时候就见缝插针，哦，不断的弄你一下。这个社会哦，应该给多做事人要一点掌声啊！哦，那你说两岸见面好不好？你觉得是正向还是负向？正向，是正向啊。那我们这个觉得很多人就很紧张啊。那紧张什么？人家习近平总书记也不只有跟你见面而已啊。那跟奥巴马有没有见过面？有没有去英国见面？有没有去南韩见面？每个地方都在做、啊，这个本来世界和平，它本来就是应该扮演这样的一个角色要去走嘛。啊，反观我们，我们一走出去就有人拉拉扯扯的，不团结。台湾现在最重要的就是 One Taiwan， 就是要展现团结的力量。有什么好怕的？当然是要见面啊，这是乐观的期待啊。从今天的股市暴涨100多点。就表示民众有一个声音啊，是理性的，大家觉得和平啊，发展经济啊，这是硬道理嘛。所以有一句话，大家冷静思考一下，叫做破坏容易，建设难。破坏容易，建设难。台湾现在有今天的这样一个成果，我们要珍惜啊。你看叙利亚的难民潮，跑到你连地方去都没有地方去啊。大家都不去看一些和平正面的事情，然后做一点事情就拉拉扯扯，哦，不断的批判。那我想请教你啦，是这个两岸和平推动方面呢、啊，在这段时间我们还是要有一点公平的论述啦，哦，公平的这个评分呐。那你说以前阿扁执政的时候？他做了什么具体的事情？你说说看，两岸他做了什么事？我想应该是没有什么事情。没什么事嘛？是。对啊，我记得没什么事啊。所以当两岸开始要推动，哦，你看看，那多少台商在那边赚钱？你知道我们多少上市上柜公司是因为这个每年赚的钱是靠大陆这一块回来的，大陆这一块养活台湾。很多的工作的机会有没有具体的这个数字？是有的，有吧？是，对，所以台湾我们是海岛国家，我们必须要像新加坡一样，很弹性的，要进也可以，要退也可以。好，我们掌控我们自己可以掌控的地方，进退自如，在这样一个这个挥洒的空间里面。创造我们最大的利益，给我们民众最多的机会，这个才是我们要推动的嘛。所以马习会如果要碰面的话，经济部有没有什么具体的看法或建议？我想马习会能够见面，这个是代表着说两岸之间的关系是朝向正向的发展，这对于能够吸引外商来台湾投资也好，甚至进而说我们能够
跟别的国家洽签自由贸易协定也好，或是加入区域经济整合也好，应该都是有正面的效果。我以前呢、啊，在国际场合遇到很多外国人呢、啊，他说：“哎、欸，那你们现在两边的这个情况比较和缓的，没错，增加了外资愿意投资在台湾的这个机会，能见度也变高了。那你比如说像北韩跟南韩，很多人以前一讲到北韩是去都不敢去的、啊，对不对？至少两岸现在和平呀、啊，好、哦，连那个这个最高的领导人都愿意见面，这个世界已经在改变了嘛。大家用合作取代对抗，大家用谈判哦来争取更大的双边的空间，是不是这样？是，完全同意，委员。好，谢谢。我想我们这个哈、哦，把事情讲清楚，不要怕。是。哦，那接下来是不是请主席可以请财政部长？我们现在请张部长。部长你好。哎、欸，委员好。次长不知道。部长知不知道有马习会这件事情？鲍委员，这些都是高度机密的事，在还没发布以前哈，大概只有高层会知道。对，那你算不算是高层？我是中层。中层哈，我觉得你算是哈中高层，所以你可能知道呢，你不方便讲。是哦，但是我也不会说一直要这个知不知道，这个不是重点嘛。是，重点是马习会见面的时候。财政部有什么讯息可以借这个机会来表达的？比如说，回到这个历史的从前啊，阿扁执政他做了什么事？那张部长你在做，至少两边我看有很多的沟通嘛，两边的租税协议也好，我们两岸租税协定签了，是，所以这个也是向前迈进一大步了。我觉得哈、哦，反正哈、哦、更开放，但是要严谨的哈，把关要把。这个伸缩自如啊，就是控制权在我方啊，最好大陆很多人来台湾投资，他很多次农工商来这边投资了以后，你觉得两边还会有发生摩擦或者是对立的情况吗？一对立的时候，有更多的管道可以互相来做沟通嘛，好，所以我觉得很多事情都是真的认真在做事的人啊，好，那我再问你嘛，那个阿扁执政的时候，两岸方面他具体做了什么事？那个时候用烽火外交了，老实讲，两岸烽火外交就是要两边要对两岸之间对呛要一直要冲突嘛，一直在冲突对抗，对。那冲突对人民是好事吗？是，我们老百姓想要追求的就是安居乐业的生活嘛，嗯，哦，不要再有战乱，不要再看到那个叙利亚的难民潮哦，我有机会的话应该哈、哦。让大家这个多宣宣导一下，哦，我们政府推动的是理性和平，哦，开拓更大的商机，是，就如同刚刚你谈的这些税收、税损什么的问题啊，那很简单的一个道理嘛。国家有钱很充裕的时候，他还需要跟人民不断的去要钱吗？对不对？所以刚刚调整的这些制度可以做一些调整啊，微调嘛，哈、哦，比如说。在这个去年，我们税收是超增大概900亿，今年因为税收可能会超增1600亿的嘛，所以我们是要在这个经济这个情况比较困窘的时候，是希望多开放、多鼓励的嘛，所以就会有好的措施来推动嘛，是，对不对？所以我们希望说是这样与时俱进来推动了哈。是。那刚才回到，如果马习会见面，财政部会有什么？比较希望借这个机会来表达财政部的讯息，有没有什么比较重大突破的事情？我们比较重大的就是看看能不能借这个机会、啊、在年底、啊、能够顺利加入亚投行了。亚投行要加入？对，因为那就牵涉到名称的问题嘛。是。那所以我希望你把这个讯息，那总统你会不会一直陪同过去啊？我不会。你不会啊？好像曾储委比较有机会啊。对，不知道。哦、那个股市涨很多，最近。大家炙手可热，好，那个部长请休息哈、哦，那可不可以请一下曾主委？我们现在请曾主委，因为张部长不去，刚刚次长卓次长没去嘛，我觉得可能、哦、以现在这个情况啊、哦，曾主委、哦、去的机会很大，因为我们国内上市贵公司在大陆那边投资也相当多、嗯、哦，那这20年来、啊，因为台商在大陆的努力啊，
整个大陆的经济也 崛起了啊，他学习了很多的台湾的这个 know how、哦、但是现在学都学了，我们怎么样来加强合作？如果这个曾主委去，你会不会提到说两岸有机会的话，台湾可以开放大陆来买台股啊？跟委员报告，我不会去。那假设委员要去，我陪您去。真的？好，我如果受到邀请呢、啊，我看一下，因为最近选举比较忙一点。是。如果有可能的话，我去，我一定找你一起去。是。啊，去的话，希望把这个讯息可以沟通一下。我们两边，台湾多少人在大陆投资的？我们也开放让大陆人来台湾投资啊，但是是限额限量啊，就是哦，由浅入深，那慢慢这个掌控，慢慢开放。没错。这样可以的哈、哦。是 是。好，谢谢曾主委，果然是比较开放。好、哦，愿意来推动经济的，谢谢。谢谢。